我们总是不会忘记飞上蓝天的梦想，那就让我们一起走进北京航空航天博物馆，在这里欣赏那些奇特的飞机以及他们传奇的故事。人民空军的第一型喷气式战斗机居然是一个长着大鼻子的独角兽，但它在实战之中没什么战绩，为什么呢？我身后这架飞机呢是米格9战斗机。米格9战斗机呢在世界空战史上并不是很有名，因为它没打过什么空战，但是它的设计非常有特色，而且在中国空军里面呢它还是很有价值的。为什么说很有特色呢？它是世界上最早的喷气式战斗机之一。比如说我们看一看啊，它的那个前面这是它发动机，它是喷气式发动机，而不是螺旋桨式发动机了。这种战斗机1946年设计，它的造型非常奇特，居然有2台发动机。要知道我们在抗美援朝战争中使用的米格15也只有1台。所以当它诞生的时候，确实有很多人认为它将改变整个空战的历程，而且它设计师也很得意哈，米高扬·格列维奇。他呢在设计的时候就考虑到一个问题，以前呢这个飞机从前面是螺旋桨在转，是吧？所以呢在这个地方不能够布置太大的火炮，它只能呢布置这个机枪，机枪还有一个机枪协调器来保证呢它打的时候不要把自己的螺旋桨叶片给打断了。所以这个限制很多的。现在呢从前面是喷气式这个发动机是从前面进气的，它没有螺旋桨了，说这下可好了，所以直接把最大的炮呢就放在中间，从这儿设计出来，这是一个非常古怪的设计。也就是在它这上面有这个设计，过了一段时间以后呢，这个设计就消失了。那为什么要进行这样的设计呢？是因为他认为前面没有螺旋桨捣乱了，放这么一个大炮的话呢，在射击的时候它一定火力比别的战斗机都强。但是他忘了一个巨大的问题，就是当它射击的时候它会往外喷烟呢，所以这个烟呢就会被它的发动机吞进去，吞进去之后呢发动机就会喘震，就开始哮喘，那这个飞机就会出故障。所以呢这个飞机实际上实战能力并不太强。所以这架飞机就是米格9飞机呢，是苏联最早的给我们提供的喷气式战斗机，但是我们并没有用它做实战，我们只是把它放在了航校里面用于练习。它是我们很多飞行员开始使用的第一型喷气式战斗机，所以很多人对它印象还很深刻。或许正是因为这份香火情，米格9才被留在了我们的航母。